生佩戴口罩。如有饮食的需求，可在邻座椅佩戴口罩，或是让距离下，可暂时取下饮食。饮食完毕后，仍需戴上口罩。谢谢您的配合。
各位旅客，礁溪站快到了，各位旅客，搭客站你要到啊，各位旅客，上海站快到了。We are now at Jiaoxi Station. 下一站，头城后一站，头城下一站，后沙。Next stop, Taocheng Station. 我总觉得每个站起来的时候好可怕，但我真的觉得好可怕。我觉得有时候我这样升到两个班进去真的没有办法，超级的。评价这个人，他这个评价是个，因为就是他写的意思就是他从我写那旁边他灌进去，对。下一次，我还担心最后老师，那个中间可以学的，原来是电子。
站快到了，各位旅客，头车站你要到啦，各位旅客，后三站快到咧。We are now at Taocheng Station. 下一站，福隆，后一站，福隆，下一站，福隆。 Next stop, Fulong Station.